第51章，程凤台这一夜搂着商细蕊，桌上地下的玩了个通宵，怎么也觉着不够。一直到了天色发亮，街上卖动柿子的吆喝起来，才双双倒在床上疲惫睡去。他们太累了，一句缠绵的话都没有，四肢交缠，呼吸交替，睡出了一幅魂梦相依的图画。但是这样也睡不了几个钟头。中午11点一过，商细蕊肚子咕噜噜响着，就把自己给饿醒了。睁眼痴痴端详了程凤台的睡脸一阵子，终于还是耐不住饥饿，一拳倒在程凤台肩窝上。二爷，二爷，我饿了。程凤台翻了身，找小来要吃的去，我再睡会儿。商细蕊坐起身发了一会儿呆，然后挠挠头发，穿了衣服，吓得蹦跶2下，觉着后面有点火辣辣的，但是身姿依然矫健，人也挺精神。程凤台这人平时看着像是那种沉迷酒色、缺乏锻炼、弱不禁风的少爷，这世上倒是挺猛，可是做完了倒头就睡，不省人事的。不像商细蕊，办事情的时候忍均百步要死要活，事毕之后倒是一条好汉。商细蕊穿了件旧旧的家常衣裳，找小来去要饭吃。小来心乱如麻一整夜，也醒时了，更没有心情做饭，散着辫子，看着商细蕊欲言又止，非常不高兴的样子。商细蕊素来有些敬畏他，而且明知道他不乐意程凤台，昨天还在家里和程凤台做了那个事。他过去从来不与男人在家里宿夜的，现在看小来脸色不悦，讪讪的就要退书房去另谋食物。小来冷着脸叫住他，尽量温柔的声音道：“商老板，身上觉得怎么样？”商细蕊实话实说：“不怎样，就是饿。”小来握住他双臂，又捏又抚，紧紧追问：“昨晚那么大动静，他有没有弄伤了你？”商细蕊反手抓着他胳膊，殷切答道：“没有弄伤我，我就是觉着很饿。”商细蕊这人肚子一落空，就要像饿死鬼附了身似的，变得既迟钝又愚笨，万念俱灭，只有觅食一灵不息。小来2句话就认了命，知道现在与他说什么都听不进，再要问到第3句，他准得急眼了，便坐到镜前，重新把长头发编成一条辫子，对商细蕊道：“现在也来不及做饭了，我去后面胡同的饭馆给你买个干烧鸭脯，买个紫苏肉，再买个爆羊3样，好不好呢？”商细蕊听见有肉吃，还有什么不好的，只催促小来抓紧速度。因为中午的日头晒化了夜里的积雪，路上滑脚，来回颇费了点时候。等小来提着食盒回来了，商细蕊饿得眼睛都绿了。几样菜小来各夹了一点就饭吃，剩下的全被商细蕊一扫而空，咽的速度赶不上嚼的速度，腮帮子鼓成2个大包，也像兔子嚼萝卜似的。这么大个名角儿，背着人的做派，真是让谁都不敢信。小来看着他，忽然一笑，低头吃了一筷子米饭。商老板这就吃完了，不给他留一点呀？小来千年难得会说这种关怀程凤台的话，却让商细蕊有点不好意思。哎呀，忘记了，等他醒了出去吃吧。小来点点头，一转之前的忧郁，笑道：“商老板吃饱了站起来走走，我收拾碗筷。”心想商细蕊还是原来的商细蕊，是他把这事想得严重了。经过昨晚，也不见得就对程凤台更上心，更牺牲。你看他还不是照样自顾自的大吃大喝，不懂得照顾人吗？但要是放在多年以前，和蒋梦平还要好的时候，恐怕再饿也要扒了一大半菜留给师姐吃。经过心商，商细蕊是学聪明了，不会对人做到那样奉献了。
商契蕊对程凤台的另眼相待，或许仅仅是区分于曹司令薛千山之类的相好。小来这样宽慰着自己，就看见程凤台睡衣外面裹了件大衣从卧房走出来，手掌搓搓耳朵，道：“雪化了吧？今天可真冷。吃什么呢，商老板？我尝尝。”说着俯身张了嘴，等着商契蕊煎了喂他。商契蕊夹了一片冬笋放进他嘴里，满足道：“吃肉。”程凤台吃着又脆又爽口的，烫脖子一看，几个碗碟里哪还有一根肉丝呢？笑道：“好啊，不等我就开饭了。哪还有肉呢？”一面把手伸进商契蕊衣领里去捏他脖子。商契蕊冰的一缩脖子，肉都被我吃完了。程凤台也真饿了，天寒地冻的，老格还没来，不耐烦坐洋车出去吃，桌上只有米饭掺在草窠里，还是热的，便自己动手拿商契蕊的碗盛满了饭，拌上炖菜的酱汁，就着一点冬笋片和豆腐干金针菜，吃了怡然自得。这让商契蕊和小来都略一吃惊。商契蕊心里暖融融的，又有一点发酸，虽然他也不知道为什么看见程凤台吃他的剩菜，心里就会又柔暖又酸楚，只知道目不转睛地凝望着程凤台。小来倒是对这位少爷刮目相看，同时也感觉到这人十分难缠，不知好歹，踢不开踹不走。程凤台感觉到商契蕊和小来对他诧异的目光，笑了笑，道：“怎么看我这么吃饭新鲜啊？”商契蕊点点头：“你饿了？”程凤台道：“是吗？饿了可不就有什么吃什么了吗？”商契蕊看着他没有说话。程凤台一面吃饭，一面继续道：“你还把我当盛子云那样的少爷呢？我跟他那么大的时候，比他还小2岁，跟着伙计到关外贩货，一路上吃的什么？野菜蘑菇煮盐巴，硬的崩牙的玉米面贴饼子，偶尔遇见村庄才能吃顿肉。但是你知道的，乡下人一般不杀驴牛，给钱都不杀，要留着厨的，吃的都是快要老死的耕牛耕驴，那肉真是柴得呀！一路几个月，还不是照样吃吗？要是遇见坏天气，被困在林子里，吃什么？吃了屁！一天半个馒头，冷水泡软了沾盐吃，还要防着各种毒蛇猛兽，还要防着土匪。”商契蕊秀着手都听呆了。程凤台仰头扒完了饭，捏一把他的脸，再拍了2下。商老板其实不算真挨过饿，净挑嘴吃。他这么说，商契蕊可不服，挨过饿。小时候平阳大旱，我饿了好多天。程凤台只是笑道：“你那是受了伤，不算是真的体会过挨饿的苦头。”商契蕊分不清这两者的概念，但是他回想，被人伢子买进商菊珍手里以后，还真是没有挨过饿了。有时候全戏班的人都挨饿，只饿不着他。商菊珍给自己的儿子吃白菜，也要想办法给他弄肉来，说是他唱武生的，要吃得好一点，筋骨才会长得结实。商契蕊几乎就没有3天不见肉的日子。到了12岁，小来被拨去伺候他，他连衣裳都不用自己洗了，每天衣来伸手饭来张口，只知道一门心思地学习。对照同辈人周湘云在云喜班的生活，商契蕊的童年虽然辛劳，却算是蜜糖水里泡大的了，要不然也养不出他这一副天真烂漫的个性。商契蕊有点疑心程凤台是在与他开玩笑，因为程凤台现在油头粉脸身娇肉贵的，着实难以联想他所吃过的苦。商契蕊索性就不去想他了，说：“二爷，我全身黏糊糊的，我要洗澡，
程凤台道：哟，明天就是小年，澡堂子恐怕都关张了，那让小来去烧水。商气蕊不干，你要冻死我，我要有热水厅。隆冬的天气在中式屋子里洗澡是怪冷的。程凤台本着谁糟蹋谁清理的原则，剔着牙缝尽心替商气蕊寻找一个能洗澡的地方。看了看怀表，老格这老东西今天肯定睡懒了。等他来了，我们到六国饭店开个旅馆洗澡去，有热水厅、大浴缸，保准冻不着你。商气蕊听了默默的不接话。小来拿抹布进来抹桌子，眼皮也不抬地道：商老板不便去那种地方，尤其跟你。后半句话小来没有说。程凤台立即很敏锐地联想到，商气蕊过去肯定在旅馆开房这件事上落了把柄给街头小报，受到过无情的八卦。转头似笑非笑看着商气蕊，商老板名气大，无缘无故去那种地方，是容易被人传闲话。商气蕊是想什么要什么的急脾气，急起来就差满地打滚，我不管，反正要洗澡。哎呀，不洗澡就要难受死了。怎么过年啦？门外老格已经来了，两短一长按了3声喇叭做信号。程凤台思前想后，把心一横，一拍大腿，起身道：走，洗澡去。小来忙把商气蕊衣裳脱了，取来一件雪青色的锦缎外袍给他穿上。商气蕊系着扣子道：暖和吗？程凤台一揽他肩膀：暖和极了。小来收拾了一些衣物毛巾，等待要跟上。程凤台笑道：说他是个享惯了福的少爷，他还不认账。洗澡怎么还让小来姑娘跟着？姑娘交给我吧，我伺候她。说着接了东西和商气蕊并肩出了门。小来也不远送，他们一出去就把门合上了。老格给他们开了车门，先笑道：商老板这一身可真精神，显得您秀气白净，跟擦了粉似的，气色真好。商气蕊摸了摸自己的面颊：真的呀。一面低头钻进了车子里。程凤台笑道：真的呀。我说你好看，你还不当回事，老格总没假的了。老格也算摸清楚这俩人的脾气了，只要程凤台和商气蕊在一起，他见着商气蕊就抹了一嘴的蜜，不管夸的在不在点儿，只要是好话，商气蕊就马屁全收。商气蕊一高兴，程凤台自然心情愉快，再好说话没有了。老格随后请罪：对不起二爷，今天我来晚了。程凤台喊了一声：快过年了，家家户户事儿都多，明天准放你的假，今年红包领双份的，你是最辛苦的了。老格喜上眉梢，谢过之后问道：二爷去哪儿呢？程凤台道：去小公馆。老格心里一秃噜，还当自己听错了，扭转脸望着程凤台。小公馆里养着个什么玩意儿？程凤台别不是忘了吧？程凤台一点下巴，表示他没有听错。走吧。老格点点头，怀着你敢死我就敢埋的心态上了路。路上就听见程凤台谎话连篇，做工不比商气蕊在台上差。程凤台看了一眼商气蕊，老格停车。老格不明所以，吱呀就刹了车，听他是假。程凤台道：换个地方吧，不去小公馆了。老格心想：二爷您终于知道保重自己不惹祸了，哎了一声，答应了很痛快。商气蕊急了：为什么不去小公馆了？小公馆是什么地方？程凤台百味杂陈的又看了他一眼，为难道：哎呀，不大好说，以后有机会再详细的告诉你。老格
车子掉头吧。商契蕊凭着多年来在梨园行练就的八卦敏锐度，就知道里面有事儿，眼睛蹭蹭的冒着光，一把搂住程凤台的胳膊，啊！二爷你快说，你快说，你不说我哪儿也不去了。程凤台佯装坚贞的支撑了一会儿，终于在商契蕊拳脚相加之下屈服了，提防似的瞅了一眼老哥。商契蕊跟着也瞅了一眼老哥，然后会意的把耳朵凑过去了些，生怕给他听见了秘密。老哥心想，这他妈干我什么事儿呢？程凤台那张嘴抽烂裤了也说不出半句真话，你当我想听吗？程凤台低声道，你知道我小舅子为什么20好几了还没结婚吗？商契蕊想了想，踌躇道，因为他喜欢男人。程凤台都给气乐了，你这是哪儿听来的闲话？不要乱说。哎，是因为他喜欢了一个女人啊。商契蕊惊讶，哦，是有夫之妇，唱戏的，难不成还是姚姐？商契蕊为何有此疑问？原来范莲也是个不安分的。早在与商契蕊相识那会儿，混迹于平阳梨园界，手面十分大方，乃是大洋堆出来的名票，又会交际，性子又沉稳，谁都愿意与他结交一二，不免就沾了一屁股的情债。但是他为人向来低调，过去是和水云楼一个女戏子有过一段情，商契蕊才多知道了些。现在说他有了心上人，商契蕊习惯性的竟往这些方向联想。程凤台叹气，差不多吧，是吴小姐。商契蕊哪知道那么洋气的词，正色点头，是哪家的吴小姐？程凤台心说，咱俩这就跟说相声似的，我还是捧哏的那一个，不是在家里排行第5，是舞厅里陪人跳舞的舞。这么一说，商契蕊就明白了。我刚来北平的时候，就在东郊民巷那里买了个房子做投资。范莲不敢把武小姐带回家去，问我借了房子安置着。这都快3年了。商契蕊惊呼，范二爷居然在养了他3年，我们一点风声都没有，这不成了阎锡郊的乌龙院吗？老格在那儿暗笑，琢磨着还真是的。程凤台道，所以你千万保密，待会儿见了人不要多话，不要盯着人多看。我们参观一下范莲的阎锡郊，洗了澡就走。商契蕊点点头，接着杂七杂八问了许多关于范莲和舞女的八卦。程凤台半真半假一一答了，里里外外把自己撇了个一干二净，好像他除了是个不收租子的房东，就是个包庇小舅子的姐夫，反正不管哪个角色都是很义气的，而且也很有保密的义务。老格就不得不佩服他家二爷，顺便把那些话也牢牢记在心头，不要等商契蕊想起来了问一句，自己给他穿了帮。